听说了吗？一早横店给公司发函说取消合作，这闹太大了，在餐厅当场被抓住，这也太尴尬了吧，还跟林太太打起来了，餐厅通知老助理的人。哎，这莉莉亚平时看起来不像是这样不知道分寸的呀，哎，挺懂事之理的。哎，你见过哪个人会把这种事写在脸上的呀？艾达，哎，一会儿 Lady 要回来，你让她进来找我。好。还不承认自己错呢？我是不会辞职的。真没有想到你这个人心还挺大的，已经闹得人尽皆知了，你还有脸在这儿待下去？有什么话你就快说。哎呀，我这个人真的是不想趟这趟浑水，但是太可惜了，我们部门没有总监， HR 硬逼我这个副总监把这封信给你。婉文，你这是公报私仇呢，你自己犯的错别怪在别人头上。真的是我犯的错吗？昨天晚上发生的事，你现在就让 HR 准备好离职方案，这分明就是你预谋好的。你可以啊，我以为你至少会感觉到羞耻，没想到你还这么理直气壮。广文，你在得意什么？你知不知道你这副自大的样子最让人讨厌？你以为人人都像你有这样好的运气，有个赏识你又对你没有坏心的老板？没有 Matt， 广文算什么东西？我知道你看不上我，我是没有你聪明能干，但我也想升职加薪，我也想为自己争取，我有错吗？没错，你既然选择了错误的方式，当然要接受犯错的后果，这很公平。你以为你赢了，我要去 HR 告发你，投诉你设局害我。你有证据吗？就像你跟 Peter 联手撺掇那个客人去举报 Matt。 我知道，但同样没有证据。原来你是因为 Matt 的事情在报复我，他活该，谁叫他不干净的。你干净吗？如果你当时没动那份坏心，你会有今天的处境？是你自己去找 HR， 还是我让老朱过来领你？管文，你真以为你赢了？管总，公司刚刚发布了人事调令的宣布。感谢公司对我的信任，让我监管 BD 还有工程两个部门。工程是我的主业， BD 呢我不太了解，所以还要仰仗在座的各位能够多多的为我费心。Matt 刚刚出事，对 BD 部门而言现在是最困难的时候，在座的每一位都是不可或缺的重要存在，所以我希望这个时候团队之间可以和谐共进，互帮互助。宝文，你跟 Lydia 去趟我办公室聊一下恒天的案子。我已经向林月了解过了，昨晚的事情只是一场误会，我会向 HR 反映情况。Lydia， 不要有压力，您这也算是因公误伤，公司会补偿你的。但是林月那边呢，不得不暂时终止跟我们 TI 的合作，毕竟人言可畏嘛。广文，你这儿有什么补救的建议吗？找几家商场的备选。不行，入驻恒天是我们 TL 今年最大的行动计划，市场部也早已经花钱买好了媒体的位置，更何况单单的一家店就占据了计划新店营销额的20%，所以恒天我们必须拿下。谁挖的坑谁负责善后了，
总得让林月对上有个交代吧。我记得当时在例会上有人信誓旦旦要负责恒天的项目，这个锅无论如何都轮不到我背。婉文，莉迪亚已经不太适合插手恒天的这个项目了。你是 BD 的副总监，在其位谋其职，所以呢，这个责任你还是要担的。可是您现在才是 BD 的负责人。你提醒我了，那作为这个部门的负责人，我觉得处理恒天这个问题你是最合适的，我委派你去解决，我给你一周的时间，可以吗？让阿姨进来打扫一下。哦，谢谢。你还真有一套啊，我真以为你要被开了呢。一朝天子一朝臣，这管文横行 BD 部门的时代就要过去了。听说他关起门来气疯了，这一次我倒要看看他怎么搞定李月。管总，别这么着急就拒绝呀。听说贵司 BD 的架构刚刚做了新的调整，或许你有兴趣看看别的机会呢。你们猎头的风声收得够快的。职业使然，过奖了。麦特现在出了事儿， Peter 呢又做了你的顶头上司。我知道你们两个的关系一直不太对盘，所以你现在的境况应该是如履薄冰，前途渺茫。所以你的建议呢？跳槽。以你的学历背景以及十年内从一个小小的管培生升到了副总监的位置，这样的优秀履历相信会有很多的外资公司会抢着要你。你都这么看定我一定会输，也许我会干掉新来的老板，一个人管两个部门呢。不太可能，我在猎头公司已经15年了，外资公司有两个惯例，一，但凡能外招就绝不内升，盲目的相信外来的和尚好念经；二，高管上的人只要能用男的，就绝不用女的。就算是麦特给你做出了什么保证，你最大的老板，最后也不会选择你和莉迪亚去升任何一个人职。其实这女人啊，但凡结婚生子，啊，都不能全身心的投入工作，不能24小时待命。但如果没结婚，没谈恋爱，那更可怕，10有8 9会容易情绪管理失控，会做出冲动性的决策。你这是歧视。可这是事实，你没发现吗？其实 Peter 给你出的难题根本就是无解的。这个圈子里是没有秘密的， Peter 就是想逼你离开。所谓当局者迷吧，所以我觉得你等一下，不如我觉得说什么？哪一句？当局者迷。谢谢你了。比赛还没开始呢，怎么能先认输呢？那多没意思。
难怪圈子里都在传说，恒天表面上招商负责是林总，但其实真正掌舵的是背后集团郑总。您果然眼光犀利。的确，经常有客户到办公楼下、车库或者餐厅等我，但是借个孩子到马场来，你是头一个。您平时出入都走 VIP 通道，一般的通行场所很难遇见您。就算是意外遇见了，我想你也不会允许对方占用您和家人朋友的用餐时间吧。但在马场只有我一个人在，而且陪同上课期间我无处可去。你是怎么打探到我每周会固定陪儿子上马术课？他还有20分钟下课。TL 品牌 BD 副总监管问，这是我们品牌详细的资料，张总过目。所以真的非常希望这次能有机会能跟郑总合作。关总，我回公司后会重新考虑你的提议。谢谢郑总。回去之后把负责我行政的秘书开了。就认主了，心有点急了吧？只是一杯咖啡而已，莉迪亚要是想喝，我现在下去给你买。不用了，我猜他一会儿应该没有胃口吧。郑总，我一直想跟您道个歉，我的属下确实不知分寸，先是餐厅的误会，后来又有同事跑去马场骚扰。骚扰？如果恒天是想收回之前的合作方案，虽然有点可惜，我为什么要收回合作方案？骚扰是用来形容愚蠢的人，但对于聪明人而言，我觉得那是懂得找机会。管文是个聪明人，在马场找我只是个敲门砖。他的逻辑和表达，以及他对恒天整体招商规划的解读，才是我真正认同和感兴趣的地方。我很欣赏的。请。林月，林总怎么没来？他因为一些私人的原因，昨天就已经离职了。这么不明显吗？这是我精心为你准备的35岁生日礼物。被别的女人退回来的吧？真不是啊。喜欢特别的你。你要干嘛？我这不看你最近老被郑董针对吗？你每一个上会的投资项目都被他给否了，所以想找个机会给你过个生日，好好放松放松。我一会儿还有电话会呢。上吊要喘口气啊，大哥。说什么呢？开玩笑开玩笑，谁让你上个投资项目那么出色啊？
信正的这是在忌惮你，怕你上位。这样，要不然我跟我爸说说，虽然他退了，但在董事局还是说得上话的。你以为是幼儿园小孩子打架呀？走吧，走，不认识。快！怎么样？为了庆祝我宇宙无敌最美丽的闺蜜管小文在横天一战中大获全胜，今晚我们不醉不归。景仁兄，我到了，你在哪儿？我给你记错时间了，我正在给我儿子买衣服呢。你当我是白痴是吧？哎，我说管小文，你在群里多久没跟萱萱两个说话了？总得破个冰是不是？所以你就专门挑我心情好的晚上膈应我是吧？陈萱萱就是神志不清，她满脑子只有他们家林浩，你没有发现吗？又骂我，宝儿跟我说清楚，是不是看不起我？你喝多少了？知道你厉害，从小就厉害。我从小就干啥啥不行，好不容易有点小天赋，混入了省射箭队。重要比赛之前胳膊扭伤了，没有进国家队，提前退役，到现在为止连个工作都没有。陈萱萱，你还知道自己没有长进啊？你看，就知道你看不起你。陈教授，林浩，你们都看不起我，尤其是一个自我感觉良好的自大鬼，你最看不起我。我觉得我们不要当朋友。从今天开始，一刀两断。行啊，立字为据，免得你明天早上醒酒了一起床忘了。立，现在就立。不用了，谢谢。呀，姐，您都有孩子了。哎呦，那您这皮肤底子啊，保养的可真好。不过这女人嘛，一旦过了30岁，不保养的话，皮肤老得很快的。再说了，那些男人啊，都很现实的，永远都喜欢年轻漂亮的小姑娘。哎，姐，这样我给您留张名片吧，你有需要啊，随时都可以来找我。谢谢。那我就不耽误您逛街了。哎，姐，拜拜，记得来找我呀。幼稚。怎么了，管腾飞？你别异想天开，你这个创业的脑洞根本没有前途，别瞎折腾。管文这个贱人，他一副狗眼看人低的样子，我真是恶心。我搞走了麦特，拉拢 Peter。把恒天这么烂的局面交给他，他还能翻盘？你说，你干嘛这么看着我？你就是那个 TL 的 Lydia。你谁呀？啊，他们查起来了。哎，你说他打算出手怎么这么狠？说他平时是怎么的？他不是有一次老破了吗？1 2 3 4 不要打架！请给广文道歉！请给广文道歉！救命啊！
密，你也敢随便编排？啊，你都不知道我天仙是谁？姐给你厉害看看，他就是啊！你个坏女人，救命！我先回去了啊，你一会儿还有电话回应。嗯，丁总，等会儿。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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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5个蜡烛代表你今年35个心想事成的愿望，不吹灭不会顺的。你诅咒我接下来拿地的事儿啊？你怎么可能失手呢？你是我们丽雅集团最厉害的投资部总监，怎么样？这个生日礼物够隆重吧？你自己吃吧。喂，哎哎，等会儿，等会儿。丁丁，你这个人怎么那么不给面子啊？救命！有人道歉！救命！还是有两个女的在打架，跟你有关系吗？我急性呢，走走走，赶紧去！你放手，你放开他！不好意思，说多了，我要给你报仇！你跟宝儿道歉！你看，这么多人看着呢，蒋群群把手松开！道歉，为了好多人！我是他，谁？你这个小贱人！你把手机给我回去看会儿。等会儿，你认识看哪个？跟宝儿放手！快松开！我宝儿道歉！听话！这狗小贱人，你好，我道，快点，我道歉！松开！我走！我们啊，对不起，万文啊，你就是个瘟神，我躲都躲不开。结果，活该。酒醒了，你怎么还在这儿啊？那个女的呢？人家早走了。这个你给我的决裂书还要吗？想得美，我为你舍身取义。走吧，请我去吃顿好的，你买单。我凭什么？我都失业了，你是不是人啊？请我吃顿好的不行啊，富婆？你失业怪我啊？啊？很晚了，睡吗？取消会面，你先睡。他们有新的合作对象吗？你把细节跟我说一下。30岁不保养的话，皮肤老得很快的。再说了，那些男人啊都很现实的，永远都喜欢年轻漂亮的小姑娘。我一早在忙着见客户，为什么这么急把我叫回来？冠文，你还跟没事人似的。老朱，我们 BD 有什么事情需要跟人力资源部商量吗？管文，你明知顾问有意思吗？你朋友昨天为什么进了派出所，要跟你捋捋吗？好啊，我也想知道是为什么。我一从厕所出来就看见他摁着你打。管文，
你跟莉迪亚的公司闹矛盾，我觉得是对事不对人。你也有足够成熟的一个处理能力，所以我从来也不参与，也不干预你们。但是我不希望把这个私人恩怨放到工作上，甚至闹进了派出所。是我动手打你的？是你撺掇别人动的手？警察说的。那女的是你的闺蜜？你朋友犯法，你也诛九族连坐吗？你这是在诡辩！你有我教唆打人的证据吗？管文啊，我觉得你和莉迪亚之间可能有些误会，私下里讲清楚就可以了啊。我待会儿还有个会，我就先。朱总，基于最近发生的事情，我没办法再跟管文共事了。我要求今年财年之后拆分所有团队和项目。我不同意。为什么不同意？因为董事会觉得那块地不值这个价。郑总啊，我是利亚集团的投资部总监，我相信我的评估意见是专业且准确的。丁总监，你刚才叫什么？郑总。郑总啊，我希望再重新开一次讨论会议，把这个项目的具体情况跟董事们重新介绍一下。如果他们有任何疑问的话，我觉得没这个必要了。等等，你报上来的几个项目董事会都不太满意，你们投资部牵头的银河文理项目下周要开标了吧？我希望你不要失手，不然公司会重新评估你们投资部工作，到时候我可保不住你。广文，你还记得谁是这个部门的负责人吗？我的意思是我不同意今年财年结束后进行拆分。你什么意思啊？你都霸着所有好的项目和业主那么久了。我还没说完呢，我要求马上进行架构调整，因为我也不想再跟蠢人合作。今年财年内我谈定的所有项目和 KPI 奖金，他一个子儿都别想从我这分到。你不是说我霸着好项目？你也不想想你之前给我们部门捅了多少篓子。我捅的篓子还不是因为你带来的压力让我们剑走偏锋吗？所以你说你有理是不是？好了，你们两个先出去吧。广文，我昨天忘了提，你拿下了恒天，大老板非常满意，所以我准备在年终给你申请一笔额外的奖励。Peter 总，这是给个巴掌，赏颗甜枣。其实我一直很欣赏你的工作能力，虽然你很能干，但是作为老板，我没有办法接受你这样的脾气跟个性。你是想开除我？ Lydia 虽然没你聪明，但是她听话。我知道你不服我，一直想做到这个部门的总监，但是我给你透个底，大老板永远不可能把你放到这个位置上的。因为我年轻，还是因为我的性别？都有。但你知道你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吗？你虽然工作能力很强，但是你太高调、太张扬、太自我了。你作为一个员工，只能成为一个强有力的武器，而永远成为不了一个出色的领导者。你到现在还不明白这一点，说明你还天真。其实到了一定的位置上，公司需要的并不是你有多强的专业能力，而需要你御下以及和稀泥的本领了得。说到底，你就是为你自己的不作为和降谷找托词，借机找理由再打击我一下。广文，你听我一句劝，这不过是份工作而已，没必要那么拼命。钱给到位，安安分分做你的副总监，我也会关照你，这样对我们来说都很好，不是吗？你说的没错，这只不过是一份工作而已。想通就好。
其实我也是一个很惜财的人。我今天下班前会把辞职报告发到你邮箱里。为什么？因为我的脾气性格只能这样了，我不可能跟你们这样的人同流合污，改不了了。辞职？你疯了？就算你做得不开心，也不能主动辞职啊！这不被开除能赔好大一笔钱呢。不是关小文，这不像是你的风格呀。你从来都不会主动认输的，这次为什么会自己退出呢？我不想在错误的跑道上浪费生命。啊 ？TL 要倒闭了。火候不对，吃多了对身体不好。如果火候不对，那就再考一考，毕竟已经努力了这么长时间了，对吧？啊，再考考。只有选对正确的人，才能做正确的事，所以不如换条全新的跑道。懂，那就撤吧，支持你。懂。这个炉子不行。服务员，把这个炉子换一下，火候不对。哎，又见面了，一会儿喝两杯啊。来了。怎么又看云和的项目啊？你投资部拿地儿事儿又黄了。郑董带着董事会那几个老的投了反对票。这么好的项目他都舍得放弃啊？为了打压你可真舍得下功夫的。所以啊，云和这项目我必须搞定，不能给他留任何的把柄。我记得我爸跟云和项目陈总的关系还不错。不用，我已经联系上陈总了，过几天我去趟宁海找他。不愧是丁总牛啊，郑董怕你进董事会会威胁他接班人的位置，挺恶劣啊。他不就爱打压人吗？他的惯用手段，不是吗？他最近动作挺大的，我听说他刚干掉了恒天那个跟他心不齐的林月。以什么理由？刚好有个桃色事件，借着品牌的刀杀人呗。所以啊，你这个项目最好小心点，指不定他在哪儿已经给你挖好了，可是等你扑通。我知道，不进则退，这个项目我不能失手。有需要尽管找兄弟。睡了。陈教授送给男人的车呢？我拒绝了。为什么？我们家浩浩怎么会需要别人的嗟来之食呢？你这语文的水平都还给体育老师了吧？我的意思是说，他自己会买给我的。明浩让你拒绝？我了解他，一个有能力的男人是不需要依靠别人的。再说了，我们家浩浩一路以来都是靠自己打拼的，自己领的奖学金，自己找的工作，他是不会接受我爸爸的车的。也许人家自己根本不这么认为呢，明明有捷径可以走，何必要翻山越岭呢？我看上次你爸介绍人给他办事儿，他不是挺高兴的吗？不是的，那他是因为要体恤我，他如果不接受我爸爸的好意，他怕会扫了我的面子。林浩可没有你说的那么佛系。我车到了，萱萱，你的车呢？老王，我的车，啊，来了！怎么这么快呀？把你等着急了，你吃饱没啊？我给你买了查宁糕。啊，我们家浩浩最好了。你确定不用我送你成吗？走吧，你走啊。那我们也走啦。管文，做你觉得正确的事情吧。没想到今天就是你的最后一天，有点意外。你跟我之间没有必要这么假惺惺吧？这是你自己的选择。我记得你说过，自己的问题不要在别人身上找理由。记性还挺好，但是路还长着。
这么早就下树影的定论，是不是太草率了？也许麦特走的时候也是你这么想的呢。陈木里，这笔账我今后再跟你算。